身穿外套男子鬼鬼祟祟进到店家里头，拿起手电筒东照西照，一找到抽屉，立刻搜刮财物，在短短一分钟内得逞离开。算是案发那个入口，可能是在厕所附近，所以就是警察可能有风险之类的。窃案发生在台北市中山区，日前这一间通讯行凌晨被小偷闯入，当时楼上住户听见奇怪声响，赶紧报案，而警方到场时，他已经得手逃逸。这名嫌犯现在后门四处游荡，寻找好破坏的门锁，再从地上捡起砖头还有棍棒等等的工具，破坏锁进到店家里头。受害店家临近捷运大直站附近有商圈，发生窃案让附近的民众真的吓坏了。警方循线追查嫌犯到案，33岁的复姓男子有窃盗、毒品、诈欺前科，在双北市犯下多起窃案。落网后，供称缺钱花用，偷走 iPhone 13手机和超过10万元的现金，而落网时钱全都花光。经连日调阅监视器画面，即在犯嫌出没地区埋伏，在1月10日于林森北路农安街一带查获到复姓犯嫌。根据台北市警局统计，近两年来春节期间窃案最多发生在路上逛街、店内购物超过600件，其次是公路和交通运输场所357件，而娱乐场所像是 KTV、夜店等地点，人潮多、声音吵杂，也容易被窃贼盯上。这场春节长达10天，不管是店家还是住户，出门都得留意门窗关紧，别在过年时白白发红包给小偷。TVBS 华商品站曼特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